这是打呼啊，还是睡觉？头那么大一头，要睡觉啦，就那觉变形了。他也睡着。舞动那个可能要吹派哦。啊，他是撞到旁边的路树里面，然后找一下人哦，人不见了哦。有没有人？这么严重，怎么可能还走出来了。不是啊，怎么会消失？这个是外套吗？坐垫吧。坐吃啊。哦，是那个呢？哪里啊？哎，是人吗？哎，等，哎，等下你不要动，你不要动。头朝下嘞。完了车嘞。哦，走到。哎，hello，你冰车呢？哎，你翻车嘞？不要闹好不好？你是不是有喝酒啊，大哥？他还可以讲话吗？哎呀，还在打呼，在打呼。比较重要吧？